天天下雨，总算晴了。过年的时候，这里他们说很多鱼钓，我又没时间，今天到这边来钓一下，看看到底有没有。季节已经过了，所以钓鱼呢也很痛苦。有鱼的时候没时间钓，这地方还是很漂亮，多少都还能搞几条吧。好久没钓过船鲫了。开饭了，这一片好大的海，那边是南澳岛吗？那边是南澳岛是吧？那边是东山嘛是吧？那个是东山，3个地方围起来的，全部都是养的牡蛎，吓死人了吧！开竿了，你看随便一竿下去挂的都是一坨一坨的水草上来，所以像这种情况的时候，什么面饵、什么虾肉千万不要用，钓这种时候只能用拦截虾，因为面饵和虾肉的话它太重，它太重的时候它越往下，它挂的水草就越多。反而你的钓主啊，的钩子在下面，它飘不起来，全程都要拦截下来钓。今天像这样的情况钓的话，还是很有挑战性的。哎呀，来了！我要是抽不到了，太远了，那么远中的这。水深啊，鱼好，感觉好有力的。咦，这条不是象头啊？哦，黑牛，这个拿抄网了。这个鱼自己在那里跑，跑完之后这个线把它捆住了。钓2条鱼不容易啊，这个季节。我用的这个线是去年的这个时候装的轮子，这个是最新的一种带凹槽的那种，中间一个孔的那个主线。这种工艺的话呢是最新的了，所以你看我用了1年了，我到现在用打开还是很顺的，而且用起来的话就是抛啊非常的丝滑。来了，来了！哦呦，这条可以！哇，这个是个大黑牛啊！哇，大网钩，大网钩，好深的水攻上来，这个是个黑牛了。诶，不是黑牛啊，真鲷啊！好多品种啊，这个漂亮是。真鲷，哇塞，透红的真鲷！哎呀，哟，能钓一条真鲷啊！你知道为什么能钓到真鲷吗？其实这个鱼根本不在水底的。我现在钓的话没办法钓到底，钓到底的话呢，全部都挂水草。运气，刚刚一下去就中了。来了，这条还可以，这条还可以。神仙难钓50鱼啊！哦，他们叫香头啊，难怪我说这个鱼怎么那么大力了。哎呀，1斤多一条，混一下午，混了几条鱼。黑牛可能走了，没碰到，今天就碰一条1斤来重的，那香头来了，他们这边叫香头，然后在浙江那边叫垃圾鲷。今天最意外的让我钓了条真鲷，混了一下午，现在不好钓，底下面的水草啊太高了，那个钩子很难控制到这个深浅，
撤了。我还是想去钓大石斑，哎，那个才刺激。走了走了。